滚吸炒，特别是试炒，其实试炒当然这边炒就是指大火的快热哦，这个大概在锅子里面一点油多，有时候少，可总而言之，它是在短的时间之内用大火去把这个东西热到一定的高度，让食物产生出它的新的滋味。这个是炒这个技术。那这个技术本来在我们的烹饪当中，其实有一个在我们的文化传统里面，这个炒的技术其实是在全世界相较于其他的饮食文化看，它是很独特的技术。特别华人的烹饪饮食很擅长这一个东西。那在客家族群来看，它更是把这个技术发挥到了一个很极致的程度了。那这个技术也另外一方面表达出，其实我们客家族群其实在早年物资比较缺乏的时候，其实都有一个很潜在重要的特性，是怎么样子把各式各样的产品能够它的效益发挥到极致。那炒就是其中的一个关键的做法，你把温度一下子拉很高，然后很短的时间就可以比如把蔬菜啦、把肉品呢，很快能够让它很快就可以快熟。然后这个情况下就可以有得到一个很快速节省能源的方式，可以得到一个好的滋味。那这个整套的规划是跟整套烹饪技艺是跟着锅子的设计跟下去烹调的这个方式都有关联。那这个试炒的技术在我们客家族群里面，其实过去一点被当成试闻试炒，那其实都还是环绕的肉品跟一些蔬菜产品的一种整合结合。那是靠着快炒能够把这一个产品的主要的这个滋味，跟它特别在这个快火的情况下，能够得到那种热熟这种感受，能够充分的表达出来，大概是最主要的特性是这个样子。